柳,柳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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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个绣花枕头，要能耐没能耐，要修为没修为，也敢妄自出头。我这是银丝蛇鞭，凭你也敢躲？七小姐，都是我的错，你不要怪柳生，跟柳生没有关系，都是我的错。 给柳梢求情，凭你也配？下贱厨娘的女儿，永远都是下等人，活该被人踩在脚底。进了侯府就想逆天改命，反正你的下贱爹也不在乎你的死活，哼，赔点银子便是。还敢攀着这绣花枕头来挡我的道？想我饶柳梢，行，你自断双臂便是。 或许我能放他一马、啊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刘少。 小雪，你不必这样。这事儿跟你没关系。傻了，你未曾经历苦难。 不曾受过折辱，不懂良善之女。你和我们不一样，你不知道吧？像你这样的人，才是最可悲的。哼，你还教我做人，凭你也配？小雪的双臂，我还偏就要。嗯 建议是什么？我有三尺锋，斩尽不平时，这就是流光斩的建议。对于高高在上、随手撒钱、不知人间幽谷为何物的柳大小姐来说，太过于复杂。我有三尺锋。 不平事！你的手已经废了，像你这种人，不配做武阳侯府的弟子。流光斩！柳生，柳生大赢了！柳生，柳生，柳白风师姐。 我有没有看错？刚刚柳梢使的好像是主上的流光斩。 大师兄，哎呀，你！